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很古老，但说可以直到今天都非常有警示意义的故事——参生的悲剧。这背后是一个关于非凡力量和致命弱点的故事，一个神圣的誓言是如何被毁灭性的诱惑一步步撕碎的故事。它会让我们看清楚情欲的陷阱到底有多危险。在我们开始之前，咱们得先看看出埃及记里的一条核心诫命，非常简单，就4个字儿：不可奸淫。这条律法可以说就是理解参孙整个悲剧的关键。我们会看到，一旦违背它，那个后果真的是沉重的无法想象。好，故事的主角参孙登场了。他这个人天生就被赋予了神力，本来是要做以色列的士师，保护他的人民。但是在他这超凡的力量背后，藏着一个同样巨大的弱点，而这个弱点最终会把他彻底给毁了。故事的转折点就从加撒这个地方开始了。参孙没能抵挡住诱惑，跟一个妓女亲近，结果呢，差一点就没命了。他靠着神力，硬是把整个城门给拆了下来，扛到山顶上，这才侥幸逃脱。你想想，这本该是个多大的警告但他呢，反而把这当成了一次炫耀自己力量的表演，根本就没意识到自己已经开始往深渊里滑了。就是这种管不住的欲望，把他一步一步直接引向了一个为他量身打造的终极陷阱，一个叫大利拉的女人，她会成为参孙命运的终结者。参孙的死对头非利士人的那些首领们一下子就看到了机会，他们找到了大利拉。你听听他的名字，大利拉，意思就是吞吃者，简直就像是为他接下来的所作所为量身定做的一样。非利士人开出了天价，目的只有一个，让大利拉从参孙嘴里套出他神力的秘密。这笔买卖的价钱有多大呢？每个非利士首领都愿意支付1100舍克勒的银子，这在当时可是一笔巨款。这笔钱已经不只是贿赂了，它就是大利拉出卖爱情、出卖信任的血腥代价。目标非常明确，彻底摧毁参孙。交易一达成，大利拉的致命游戏就开始了。他用那种最温柔的语气，伪装出满满的爱意，向参孙提出了一个听起来很天真，但实际上暗藏杀机的问题：求你告诉我，你缘何有这么大的力气？可那个时候的参孙他还完全沉浸在自己的力量和个人魅力里，根本没感觉到危险。他把大利拉的追问当成了一场亲人间的挑情游戏，随口就编了第一个谎言，说只要用梅干的轻绳子就能捆住他。大力立马就动手了，他真的找来了7条梅干的轻绳子，趁着参孙睡着的时候，把他结结实实的捆了起来。而这个时候，非利士的伏兵就藏在内室里，可以说整个房间里都充满了致命的寂静，就等着他发出信号。结果呢，当大利拉大喊非利士人来拿你了，参孙醒过来，那些绳子在他身上就像被火烧过的麻线一样，啪地一下就断了。他的力量完好无损，秘密也保住了，只留下大利拉一脸的震惊和失望。第一次没成功，大利拉可没放弃，他马上就加大了攻势，开始用委屈和指责当武器，对着参孙说：你欺哄我，向我说谎言。参孙呢，还是没当回事，又随口编了第2个谎言，说是用新绳子就行。结果还是一样，历史重演了。参孙再一次就像挣断一根细线那样轻松地挣脱了。他可能还觉得这挺好玩的，但大利拉的耐心已经快要被磨光了。大利拉第3次来了，这一次他的话里已经满是挫败感和不满了。你到如今还是欺哄我。而参孙呢，在他没完没了的纠缠下，编了第3个谎言。可他这一次危险地提到了自己的头发，离那个致命的真相就差一步了。但结果呢，还是老样子。他醒过来，轻而易举的就把织布机上的橛子和尾缮全都拔了出来。3次试探，3次失败，这个时候的参孙看上去好像真的没人能战胜他。咱们先停一下，想一想，3次了，大利拉每次都喊非利士人来了，每次也真的都有伏兵出现。这背叛的证据已经不能再明显了，对吧？
但是被情欲蒙住了眼睛的参孙，居然还是选择留下来。这就给了大利拉一个绝佳的机会去升级他的心理战术。这次大利拉换了一招，可以说是最狠的一招——情感勒索。他不再问怎么捆绑他了，而是用眼泪和控诉来质问他：你既不与我同心，怎么说你爱我呢？他就这么天天说，日日说，硬是把爱变成了一种酷刑，直到把参孙的精神给彻底搞垮了，烦得要死。在这种无休止的精神折磨下，三孙的防线终于彻底垮了。他把他心里藏着的一切都告诉了大利拉。他生下来就是拿西尔人，是分别为圣归给神的。他的头发是他和神立约的记号，从来没被剃过。一旦头发被剃了，他的力气就会离开他。他交出去的根本不只是一个秘密，而是他神圣的身份和他的使命。大利拉一听就知道这次是真的了，他立刻派人去叫非利士人的首领，让他们带着钱来。然后他让参孙枕着自己的膝盖睡着了。那个曾经让他觉得最舒服、最安逸的地方，马上就要变成他的刑场了。这最后的背叛，就在这种温柔的假象里悄悄地展开了。当那冰冷的剃刀剪断他那象征着誓言的长发时，一切都结束了。圣经里用了一句非常简单但又无比沉重的话来记录这一刻：他的力量就离开他了。这不只是身体力量的消失，更重要的是神的同在也离开了他。你看这个转变又快又彻底，简直是天壤之别。就在片刻之前，他还是以色列的士师，是让敌人闻风丧胆的勇士。可一转眼，他成了一个软弱无力、眼睛被剜掉、被铁链锁住的囚犯，在无边的黑暗里推磨，成了敌人取笑的对象。这代价何等的惨痛！最可悲的是什么？是参孙醒来的时候，他竟然还没意识到发生了什么，他还想着能像前几次一样挣脱。圣经里说，他却不知道耶和华已经离开他了。他属灵的触觉已经麻木到连神的同在离开了都感觉不到。说真的，这比他后来失去双眼还要致命。三孙的故事啊，其实不只是他一个人的悲剧，它更像是一个缩影，揭示了一个在圣经历史里反复出现的一种极具毁灭性的模式。情欲的诱惑一次又一次地带来了巨大的灾难。你想想看，在旷野里，以色列人因为跟摩亚女子行淫，结果导致了大瘟疫，整整一代人都倒在了那里。在挪亚的时代，地上充满了强暴和淫乱，最终引来了洪水的审判。还有索多玛城，也是因为滔天的淫乱罪恶，被天火给毁灭了。你看，这个模式是不是非常清晰？还记得刚才说的旷野那件事儿吗？就因为那一次的放纵，足足有24000名以色列人死于瘟疫。这可不是一个冷冰冰的数字，这是24000个活生生的人因为情欲丢掉了自己的性命。那么，从参孙的悲剧，还有历史上这些血的教训里，我们到底能学到点什么呢？关于这一点，圣经其实给了我们一个非常清晰也非常紧迫的劝诫。箴言第6章26节是这么警告我们的：因为妓女能使人只剩一块饼，淫妇猎取人宝贵的生命。这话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放纵情欲会把你的一切都给榨干，你的财富、你的尊严、你的未来。到最后，他会像一个猎人一样，把你最宝贵的生命给夺走。